国王在咳嗽的时候千万不要行刺他，因为他马上就要转过身来。幸好我反应快，这一次我一定要干掉他。哈哈，戴上你的王冠，穿上你的衣服，我就是国王了。现在我要随时防备有人会刺杀我。这个家伙贼眉鼠眼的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竟然藏得还很快，再给你一次机会。这下抓到你了，卫兵，把他给我扔到地牢去。又来了3个小瘪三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冬瓜，你被捕了。剩下这2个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别以为我看不到你俩想干嘛。卫兵，一起扔到地牢去。我去，我竟然被吊灯嘎掉了。这是我的侍卫统领，他竟然戴上了我的王冠，还穿上了我的衣服，他竟敢冒充我继续当国王。幸好我继续转生成了刺客，我必须要拿回我的国王宝座。你这个叛徒，吃我一刀。我去，差一点被发现，重新来，这一次我一定要送你上西天。又差点被他发现，这个家伙的警觉性太高了吧，这次我一定要成功。哈哈，我终于变回了国王。